北捷随机砍人案酿起四死二十四轻重伤的悲剧，震惊社会。郑捷犯案计划与动机，这四天也在媒体上不断被讨论。郑捷罪行未审前，求处死刑的呼声更是此起彼落。而一家网络媒体以“从北捷砍人案二十一岁凶手想起当年台湾最年轻死刑犯邹族青年汤英生”的文章，讨论两起案件背后犯案动机与死刑意义，在网络上引起诸多讨论与挞伐。族人认为这两件事情发生的社会背景不同，不该相提并论。看整个过程，你看到说那时候出现这个事情的时候，那么多那个社会的一些团体出来说枪下留人之类这些问题，因为大家都知道那个问题是非常严重的。他可能的出发点是说未来希望说不要再有同样的事情，问题是还有其他的相同状况其实是可以对比，而不是说拿我们邹族的这个例子，因为其实那个整个后面我们讲说那个前面的那个因果关系那个因都不太一样。我可以这么说啦，一个是有预谋的，一个是完全是被压迫的，哦，被压迫之下才做这种事的，是完全当然是完全不一样了，哎，所以差很多了啦，不能把他们相提并论了。将近三十年前的戒严社会受到无缝事件等影响，族人长期受到高度欺压与歧视。当年年仅十八岁的邹族嘉义师专生汤英生北上求职，却误入求职陷阱，身份证遭雇主不法扣留，更被迫超时工作。在工作九天后，长期压抑的情绪崩溃，失手杀了雇主一家三口。尽管这起事件引发社会各界加入声援行动，要求枪下留人，但隔年五月，汤英生仍不敌法律追究，成为台湾最年轻死刑犯。身为汤英生家人的学者分析不同犯案动机与社会背景，担心这样的文章会让大众误解邹族青年死在枪下的因果。汤英生是很清楚是被这个社会所欺负的嘛，可是郑捷这个事，我们社会也许还是要负责，可是还没有那么清楚，因为他就是属于这个优势社会的，他不是原住民，也不是少数，他可能单纯的个人或者是家庭不同的背景都可以产生杀人嘛？我觉得这个放在一起是非常不好的。族人认为，或许作者将三十年前的案件重提，是希望大众能更关注犯人杀人的背后动机，希望社会能更高度关注社会边缘人。但族人认为，不管是社会背景还是犯案动机都大为不同，若放在一起讨论，恐怕会让大众对死去的邹族青年产生更多误解。记者综合报道。